吧？韦恩选不了啊，左边手太长了 C 位。近的话有点缺伤害啊。不是这个阵容再搭配一个近，锁了。近的话是要兑现的，他不想换线。但你说牛头加近这兑现能力也不行啊。前期的数值上面有绝对领先。然后就是中路刷，下路稳。想来这里有大招，这波还是越不太了。就算越的话，满血哦，大招考线了，把线一考完，那撤退了呗。第一个大，很流畅。Inspired 也被阵眼给发现了，然后 CF 的视野太好了，Inspired 被赶走了。后来，但是其实没有必要浪费时间啊，打小龙要紧。但这一步犹豫，交期了，让他们把位置给出来了，带来一个变量。交闪现想开吗？但岸上没视野，插眼插的有点慢。补一波顶了过来，但华彩中了，很准的华彩 Q 技能也命中了 ，WZD 顶到了墙面，拿下了1血，哇，好准的神狙！这是魁桑奇带来的一个变量，他是断了一波线，早踢过来，而且我觉得 CF 有点被那个位给吸引到了，他们第一时间其实。几个人一起去打小龙，我觉得是能拿掉的。要被顶，华彩接上，但德国有技能，下狙，狙的怎么说？再插一枪，这补 Viper 一个上单魁桑奇带来的影响有点大吧？这有点打乱 CFO 的部署了。现在弗赖突然拿到了第2条小龙，减速到，蓝波大招撒下来，撒他可以，但没打了个相位，还是能溜掉。反开应该不至于，还在拼信号，上半区想保着吃线，看能不能抓一波胯的。沿拖闪现躲沿拖，闪现被推回来了，胯子被定在了原地，吃点是被打出来，能拖得住吗？拖不住了，主要队友在打先锋，所以来不及去支援他。但先锋应该是掉了，我看一下 CF 要不要把团打起来啊？这个时候弗莱阵型有点乱。Viper 在被这个补救在被指到，但是老牛的话还是比较肉的，大招解一下控，再顶一下这边的君家，魏想帮一下，应该是可以掩护撤退就可以了。想配合岩雀上路推塔，也看到了 Driver 了，这波看 Driver 会不会有危险哦？看到了，要被逮了，交完闪现要被锁吗？没有急着交技能，这里华彩也中，接沿突根本就不用交大。进好急，跑不过去。但支援了一个华彩，就滑脸，根本不怕，就1打2，数值的魅力。马苏不是对手。回口又想办法了，他想点办法，蓝波是没闪的，好像现在刚好红温了，机会来了吗？呀，全空，攒出风。Q3 也没中，大招一掰到了对面的3条草附近，又有华彩，但没中。有人在帮忙加狙，下半区在东哥打韩，能杀 Driver 吗 ？Driver 的位置应该是不好走了，硬杀掉了这个兰博。但是下半区人哥打韩已经在打了，波一波要选择回家补波状态。魁桑奇得踢出来。这波感觉右边没那么好看啊。魁桑奇也在上半区出现了 ，CF 肯定要打到底的。我觉得要打完了呀，下到半血了，有点被 CF 给玩弄了。有感觉了，但是过不来。大招封路，飞机交闪现先拉开，两边想打起来是有点困难的，只能卡下位置，看能不能推中塔，应该有机会摸下中塔。有梦封路找凯文，凯文直接交闪现不留恋。弗莱得来看哦，现在河道草的视野是被卡住的，团前的一些消耗，马苏已经掉了快半血了，掉的有点多了 ，Inspired 得过来接应一下队友。慢慢再往里面挤，位置有一点跟队友分开了，这儿得绕到队友的后方去，直接打爆炸果实下来，只要能撒一个好大招把龙给 rua 掉，往下半区撤退都行。但是下半区是没有防御塔的 ，Inspired 准备绕单，一看没爆炸果实了，再往前挤，不会炮一枪把俊家给逼退，但是捅不会炮不是一个明智的选择。大叔一看没开着人啊，开的有点差，俊家交大招把人给扫飞，这边要锁进去把 Inspired 选择是先看龙，沿途尝试了一下没抬到，蓝波撒了个不错大招把对面给隔开了，有救赎帮忙抬一下血量。微博还扛在前方，主要他的状态是比较饱满的，继续往前挤，挂了个水给 Inspired， 俊家是没有大招在的，大招一锁，接上 Q3 一掰，就找俊家被融掉，但这样小龙也能拿掉，而且微博还没倒，这样要撤退了。布莱克斯各种人交闪现，Driver闪现往前火烤，华彩没有能够命中，全是一丝血，红 Q 很着急，反身一技能给自己掏过来 ，W 戳过来，但自己被推到了，进军之强带走了 Bwipo， 那其他人还能撤吗？马苏点一枪，迅捷爆发加速，拉倒。Inspire 会被开吗？只给到减速，而且他是有大水银鞋的。然后命中中心的这个还真是屈指可数。这把好像都是减速，没有打到控制。
哎，这里要逼一下了，直接想逼 TP， 想把回当机逼过来。龟婆还要回家再补个装备再踢过来。 打的还挺快的，全来到正面了。先开一下女坦，凯文被抬到了，抬回来，先打凯文，凯文是秒转，知道了，胯的被秒了，关键的控制，而且布 ZO 扛不住了，所有人都被打退了，感觉弗莱奎斯这一波的角色感觉有点问题啊，又知道了拉苏，前面不中没关系，只打关键团，大招一掰，自己做位移，赶紧撤退，一般都埋在这里。 要杀辅助可能是花点时间的哟，因为君家再过来援护 ，Q3 敲到2个人，但反正一戳，凯文差1丝血，再来一个蓄意轰拳，轰掉了以后，其他人该怎么办？大招被迫锁一下。凯文这把最关键的作用就是他把对方给勾住了，那这波直接拿下大龙了 ，CFO。那 CFO 中下的齐推。 下路2塔应该是稳拿的，只有一个魁桑提，但是想帮俊家顶过来，有心有护卫，闪现躲到一个沿突，俊家还是比较能扛的，就是打下来，兰博大招非常完美，俊家还活下来了，救赎救到，不就使出小兵做的魅力了，定到了岩雀，定到了凯威，这2波都很关键，一摔的一进来吗？有点脱节，锁出去，嘎锁一波，让自己送掉了，不对了，乱起来了。 怎么说？右边是没有中野的啊！想尝试了，都有20多秒复活，感觉有机会一波啊！难道是突然死亡的比赛吗？本来以为要拖到40分钟的，要看龙魂的，结果借着一波大龙 buff， 但 Q3 掰到了，不过不不敢往外面顶，下局先把人的血量给压低，把人给逼退，不让你一波。但下路的高地塔红 Q 戳2下也会爆，这种进攻你的上半区，再加上他们。 依赖的龙魂也没办法去拿，主要现在 CFO 双 C 都有保命装啊，有复活甲，有金身。Inspire 在对方也去找吃的，但是牛被控了一下，所以他导致他把蓝魔给顶走了。这边是4个人哦 ，Fly。大招还不错，豆豆有复活甲的，根本没在怕的这飞机。哎，好拉扯秀一下你，还点个赞。豆豆你的呀，好像知道你在这一块的，赶紧回家。但也没空理他了，这波可以上高地的。对。 知道你没有打野 ，CFO 要进攻上路准备绕回来吗？那后面全是野，究极大绕，怪绕。但他过来很容易被野给发现，主要绕到谁能跟呢？哎，这个针眼消失了，有人把他点掉了，看到了 ，Inspire 跟 Driver 撞面了，正面开了起来，哎，怎么掰回来一个人？俊家被掰回了塔下，会死吧？这个绕金在扛打的先倒下了 ，Inspire 顶了出去，锁的是红 Q， 红 Q 有金身，但旁边是没有队友在的，旁边架狙，先夹掉对面一个复活甲，大招断掉了对面金的狙击枪，但没关系，金的子弹已经倾泻而出了，拿了个下档飞机也倒了，不是为的大招把飞机挤上来了，他说我上墙了，而且这边要抓 driver， 出现乱流了，这个比赛看到了，疯墙疯过来 ，driver 也死了，只能把兵给清掉，真的出现乱流了，乱起来，好乱，现在有点乱流，被 Fly 有点绕晕了。Dogo 的复活甲是浪费的哦，这波。俊家也被顶起来，俊家有复活甲的。 攒出一个风来，能不能吹回来？再看位置 ，Q3 掰到了墙边，大招一掰，掰出了。凯宾想救，俊家交闪现，布一波在往前追，布一波可能打，正面被撒时针晕住了，红哥要进去，但红哥被秒了，拿到了一个下档，这边的狙击枪伤已经打满了，布一波在那个 Q3 掰到了豆哥，布一炮神级发挥，继续往前追，但豆哥有闪现反震一枪，还好豆哥兜住了，但正面这个团又打炸了呀！哇，这比赛有悬念了，又打了个2换3，跌宕起伏。 找红 Q 想进去推，但是他被撒之人晕住了。2边 AD 正面点了一枪有火炮，这边花彩没有能够命中，挺吓人的。他现在这个一枪其实挺痛的，但他这样打的话很伤血量，好像打不了，要不然再打的话 ，CFO 的机会可能又来喽。拉扯住了，难道又是在给 CFO 机会吗 ？Driver 是有大招的 ，Inspire 已经扛不住了，撒了个很好的大把 ，Inspire 给烤退了。Inspire 拉了个位置以后继续打这个大龙，不管了就要打到底。豆哥是没有什么输出位置的，马祖攒了一枪地狱。 怎么说？5000血的大龙想抓到底了，豆哥想找位置，直接飞进来，全是残血。蓝子芒洛 TP 了，金身躲掉了掩突，但是龙是被魏给拿了下来。不过这边战场要崩溃了，所有人都扛不住对面的伤害。反正一所抢换豆哥没有换得掉，被 Driver 和豆哥把残局给接住了，一波了呀！想要结束比赛了。你只有魁桑提跟老牛。 魁桑提清线有点费劲，太慢了。这个比赛长这样的吗？我料想到了这个结局，但是过程我是万万没想到。布 ZO 想绕，但是有太阳圆盘，他绕不住。他想去断线，他想去拉线。布 ZO 能不能做到交闪现呢？一去拉兵线，他想向天再借30秒，他要拖到自己的中野 AD 复活，他拖住了这个兵线。哎，他拖了足够久的时间。打龙吧。我左边确实也不肉，所以右边不缺伤害。 我戳一下，好痛啊！就一下，快1/3，很想用火炮去 AD 与内枪，
硬顶上去，滑踩中了，顶到了对面的红 Q， 红 Q 被迫用精神来进行自保，崩了一枪，莱博萨克大招在保护自己队友，大招100掰到了对面的后排，但是扛不住了，补一波得撤出来，他被秒掉了 ，Inspire 锁了，就在郭嘉想跟红 Q 换兵，能换掉把2连接上了，就差一点，红 Q 也被收下，但这边 Driver 很能扛，有金身躲掉了对面马索，还有一枪地狱，但是有金身，这枪地狱 A 不出来，压了个起身，压死了 Driver， 有一狙，但是都够，瓦尔金风中拉开了距离 ，Inspire 还想硬换，换不掉了，好久。哦，这个打可能会出事哦！你是个金友，兜狗已经意识到了。不太好偷吧？兜狗来了，他看到你撒了个地雷，他知道你在打。兜狗在等，小心翼翼，他还有他在等土龙魂，有土龙魂了，我再进来探一下。胯德已经没血了，兜狗打野的呀，好像能找到胯德的位置。胯德贴着墙，赶紧得跑，走位，踩小滑板，爆炸果实吓坏了，守门牙了。怎么说？想绕，但没什么好机会绕，卡了个3枪挑的补一炮坦度还是够的，他只要不开大招是扛得住伤害的。罗尔强看见 Inspired 了，哎，再不回来微波了，再回来尝试一下了，主要掉一个门牙塔了，主要是在单防啊，他在盯着这个位，他不让这个位绕过来，他知道后面是有人的，他又消失在了视野里面，他虚了个 Q 技能，他要上吗？他没法上。攒了枪地狱，现在门牙他只剩1座了，兵临城下了，一抬住一个金身，军家被打残了，不最后想硬顶进去，但上过这个大招推得非常的好 ，Inspire 被推出去了，波一炮大招掰进场，但这边提供不了足量的伤害，感觉带着大龙 buff 和土龙魂的加持，要一波结束了，点2枪，大导弹走开了，但马索根本扛不住，倒在了泉水里面，历经了45分钟的鏖战，我们要恭喜 CFO 拿下了第1局比赛的胜利，恭喜 CFO， 哇，太不容易了呀！哇，赢的确实不容易啊，有惊无险。对，但是教练超被摇摇头，还是对选手不满意。红 Q 的行为感觉有点伟大了。那来看一下这把的 MVP， 给到了 Dogo。哇，这伤害转换率253%。